啊，新来我们新来没有错，欢迎收看第一集，可能也是最后一集的菜哈地狱厨房来了。因为不知道我没有第二集，这我们会不会送医院？我会不会怎样？我们今天就是要来挑战，我完全不看食谱，完全凭记忆去做出料理。大家不要忘记，我好歹是拍过几十集的旅游影片，出过四本旅游书。所以呢，会吃跟会煮是两件事。我懂吃哦，我型男大主厨，不知道看几年了哈。这个系列游戏规则非常简单。好的，我们有准备的字卡，我们先有十缸。怎么料理的方式？宫保、酱烧、咖喱、红烧、三杯、酥炸、金沙、糖醋、葱爆，好不好？这料理的方式蛮常见的。什么？食材一样有十张卡，大肠、三鲜、牛肉、鱼、猪肉、茄子、三丝、豆腐、鸡肉跟羊肉，也是常见的食材。对。等一下我抽，我这边抽到宫保，这边抽到茄子，我就做宫保茄子。直接考试啊！要滚搭、啊。惩罚我们，对啊，然后做完，然后你们呢就来评分，看有几分。我们直接吃，对，我发自内心给分哦，发自内心啊。先抽做法，好，这张，你先。好，公布第一道，葱爆豆腐。好简单哦，哎，很简单吗？很简单。你看，这不懂料理，豆腐其实非常难，你的刀工怎么煎不烂？第一道葱爆豆腐，好来，第二道，第二道。第二道哦，糖醋三鲜，好好吃哦，有水准。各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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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期待一下，这是海鲜料理。OK， 马上就来准备食材，简单。好，来，我们准备列食材了。好，因为没有 C 啊，完全没有 Google。我们先第一道葱爆豆腐，我们要准备什么？顾名思义，葱跟豆腐一定要来。你帮我准备蛋豆腐。蛋豆腐？那不要板豆腐吗？我不要，我要。蛋豆腐煎起来才会外表酥脆，里面是嫩的，然后煎的不烂。那葱姜蒜是少不了，葱姜蒜都来，辣椒要，酱油一定要，好不好？然后来点糖，然后豆腐要裹什么？裹粉，好，煎起来外表更脆，好不好？我们吃过咸酥鸡，有没有吃过咸？我跟你讲，那个地瓜粉，炸的要用地瓜粉，好不好？你听干嘛？你地瓜粉跟那个太白粉给我准备一下，我稍微勾点芡，好不好？然后糖醋三鲜啊，顾名思义，糖跟醋都一样。番茄酱、洋葱，好，糖醋有没有吃过糖醋？洋葱少不了。OK， 接下来就是食材，三鲜啊，三鲜各地都不一样，不要在你拿教科书那一本来说哦，算就有哪些没有。三鲜，我们硬要因应当地的食材、时节、时令。春天时候准备什么？虾子、乌鱼子。乌鱼子怎么搞？鱿鱼。鱿鱼。不要买成花枝臭臭哦。鱿鱼是咖啡色那种吗？哈，你可鱿鱼你搞不清楚，你这考什么丙级啊？你自己也不知道。然后再来一个干贝，这三个才会鲜。然后最重要，我加一个什么秘密武器？什么？茭白笋。茭白笋。你给我搞茭白笋来。差不多就这样，好，搞来，好，好准备开工。帮我上 Fred 的背景音乐。一切都非常的优雅，好不好？全部都准备好了。首先跟大家讲，我完全没有做过菜，完全没有做过菜，这算是第一次。我们第一道料理是这个葱爆豆腐呢，好来，准备喽。切葱，切断，好吧，我切断，然后切这个辣椒，我也喜欢吃辣。然后这个多余的食材我们先放旁边。好。哎，你没有那个费，你们专业点，那么多的盘子啊，多余的食材不要浪费，浪费。二厨，你要帮忙丢啊，用不到啊，对啊。是是是，厨余。哦，还要自己剥那个外面那个哦。不，还要剥，二厨帮忙剥一下。先切这个蒜嘛。真的不要切到手呢。不会切到手啦。可是立刻变成个血腥血腥面。有没有看我刀工啦？你要拍我刀工啦！有有有，特写特写。刀工真的不怎么样啊！糖醋都会点洋葱，我跟你讲，大家都会说切洋葱会流眼泪，其实不会流眼泪。为什么？你知道怎么样吗？怎样？切洋葱，用嘴巴呼吸。没到。
确定我专门的，形状越不一样，那口感层次更丰富。我们佐料吃差不多了，好过，加点搅拌粉，增加它那个脆的口感。有没有？你三间全部都是软烂的东西，所以你增加很脆的口感。这里不是才是最嫩的地方吗？我们要一片一片弄，前后太刮太嫩了都。这个小搅拌粉是这种形状。真的，好，哇！接下来干嘛？这个好了，佐料。好，接下来换这个主食材的部分。切，滚水。你们看到？你们看到？这样直接。我顺便就把长米给挑出来了，你们有挑长米吗？有啊，是吧？有。接下来剩这个干贝啊，干贝一整颗哦，我觉得应该要一半就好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食材的大小要一样，比较好入口。我现在他在讲什么好像都对哦，都对啊，真的对啊，真的对啊，就不会影响你的口感。哦，如果有第二集，我想请阿基师来。打你脸！我们不要不要，先不要。我觉得什么 Fred 来就可以了，甚至芊芊来都可以，好吧？来，我跟你讲，我这两道菜准备多久嘞？5分钟。五分钟搞定。五分钟？真的计时五分钟啊，直接跳啊。OK。好了，第一道先做豆腐，葱爆豆腐，计时开始。跟你讲，上点油。洋葱先下，然后呢，葱赶快下，有没有看到这个香味直接出来了？有没有？全下了。对，全下了，就那个爆香爆出来啊。炒完之后怎么样？有没有看到香味？真的有香。接下来酱油，爆的感觉出来了。有。葱爆就是要酱油，再加点水。我的水呢？这里水在这边，然后这时候为了增加它的口感丰富呢，我这时候再加一点洋葱，这时候再进，它脆度就会有了。你不要觉得酱油很多，等一下那个它那个豆腐是会吃的，所以酱油要多一点。很咸呢。这个佐料的部分呢，大概7分熟的时候 ，OK， 这时候准备要下了。豆腐下了。豆腐准备下了。我跟你讲，这时候怎么样？怎样？加水吧。对，那个水有点太湿，有点太湿，然后嘞，就煨它。不是葱爆，为什么要煨啊？葱爆不是快炒吗？豆腐，你要让它入味啊！你以为快炒店什么都是用炒的吗？我以为啊，用煨的，先炸过吗？用煨的，我们不要再吃油炸的啦。差不多，现在时间多久？还有两分钟。只剩两分钟，我刚做了3分钟吗？对，太久了吧。OK， 你看，香味扑鼻啊！我觉得这个会好咸的。然后最后呢，我们再加点糖去，糖，葱爆的感觉，这个香味不得了，哇哦，哇哦！等最后画龙点睛是什么？香油，哇！洗完锅子，时间继续走。姜跟这个一样，洋葱下去爆香一下。哇哦！番茄酱先炒锅。哎，调味要先做，这观念蛮正确的。对啊。好了，我做完看多久了，好不好？你先关小一点火。火太大了，哎，这个炉我不太会用。先酱油一点点，酱油不要太多，一点点。糖醋 ，OK。然后建议加点水，我知道了，不要讲，我要拿水了，这我真的知道，不要讲。下杏鲍菇，它有释放一点水分。它是小白。好，炒完这个什么茭白笋，我们主要食材先下最难熟的，虾子，没有，鱿鱼最难熟，鱿鱼先下，鱿鱼有点 QQ 的哈，有点 QQ 的，这样就是熟了，会 Q 起来，有点 Q 的就可以了，直接大火给它快炒起来，鱿鱼差不多了，再下什么虾子。哎，你看这个颜色真的是漂亮。
红了，有没有？现在大概这样 QQ 就红了，还没有。接下来才下这个干贝，干贝很快就熟了，就熟了。我准备要让它收汁了。我刚的太白粉是太白粉吗？对，太白粉的。哎，那个小碟子，这里的。哎，对，米酒没拿。对，我很近很近。我有点欠了。怎么看到？让它有点薄薄的感觉啊。哎，大哥，你醋还没用上哎，还没，你的米酒还没用啊。最后，我们不要吵。对，不要吵啦。我怕他忘记了。提醒！醋你太早，现在就挥发掉了啦。哦，差不多，你看。观念又是对的。对的啊，醋赶快下。那个醋，哎，你给我加香米，干！你给我香油。没有吗？我没有。哎，大哥，你醋还没用上哎，还没。你这个鱿鱼差不多快熟了，那干贝差不多了之后。其实我看觉得看起来是可以吃的。醋赶快下。哦，都还要料，你要扣除掉那个哦，香油哦，香油是有人在那边捣乱哦。试吃时间啊，大家饥肠辘辘，非常饿，想吃。准备开始狮子大动了啊！推荐大家先吃糖醋，味道淡的先啦。好啊，来，请试吃。嗯，好吃哎！虾子怎么样？虾子蛮好吃哎，有熟吧？有熟有。脆度抓得刚刚好。对，它真的蛮脆的，真的有脆。小白笋有脆，小白笋有入味，有入味。我特地微了，有没有微？我做了个微的动作。干贝怎么样？就是干贝，好吃吗？哎，酱的味道。鱿鱼好吃吗？不错，但是它不是糖醋。对，它不对。你知道被什么搞砸？被香油搞砸了。因为鱿鱼有点太硬了。有点太硬，不合理啊！我有点疼，有点疼。那鱿鱼不新鲜，你看它有点像卤像鸡胸肉，对不对？鱿鱼是来跟它脆口的，但它不是糖醋。我跟你讲，这整道菜最好吃的是茭白笋，它没有甜，然后没有酸。这还不甜不酸，你们口味很重哎！来，菜都拿来吃，菜都拿来吃。哎，对，其实好吃吧？可以。对啊，可以啊，这不是糖醋，这不是糖醋。对，你们口味都太重了，这些人。这要总分十分，你们请给分，猜到几分？七、六、六、一、六、六、七、十分，没有问题，完全及格。来下一道，葱爆豆腐。大家会觉得我酱油下太重，你们吃看看就知道了，你们吃看看就知道了。牺牲的口味，豆腐本身没有味道。加点葱，加点葱，加点葱。词汇里面没有办法形容这道菜。词汇好吃，一直吃，是一直想要想说它到底是什么味道。它很深奥。豆腐有没有入味？你直接讲。没有，没有啊。豆腐直接没有微入味。是有一种莫名其妙的粘稠感。刚刚一个失手，那个加太多粉，粉太多在里面了啦。但也不能说它难吃。来，这道请给分，五分，三分，两分，两分，三分，三分。来，这道葱爆豆腐总分五十分，拿了十七分。刚才这道这个糖醋三鲜总分是三十二分，整个就及格啦。对，三十二加十七是四十九。四十九分而已，不及格。你们给我四十九分。我们第一届的这个蔡阿嘎地狱的厨房，应该不是地狱，应该天堂厨房。啊，地狱太地狱了，太地狱了。我们期待下一集，我们地狱厨房下一集见。耶！然后跪试试看看，怎么样？赞吗？好吃吗？尴尬。好吃啊！啊，这是爸爸煮的哦。怎么样？好吃啊！那你要吃爸爸煮的还是妈妈煮的？今天晚上。